周一善人是周一善人，在这放生啊。今天是夫妻的圆满日，大家有缘的，共聚在一堂，在这边修念佛三昧，那么这七天当中呢，我们静静的拜佛，静静的念佛，静静的意向阿弥陀佛的身像啊，那么可以说修无量劫的生死重罪，那么增长的那么这无量的这个善根福的智慧资粮。净土的祖师底蕴呢，有一位祖师叫做普希尊者，他有一段很好的这个开示的法语，在这边跟大家分享。普希尊者说呢，凡修念佛之人，欲生净土，每念世间一切无常，成必有坏，生必有始。那前面我们修净土念佛法门，念阿弥陀佛的人呢，你发愿呢，想要往生到阿弥陀国，到极乐净土去。那么这个时候，你应该呢，经常的去思念一件事情。这世间的一切的一切都是无常的啊，所谓的诸行无常。那么这个外在的七世间呢，成必有坏，这整个生死大地就成住坏空。那么我们眼前这个身体呢，生必有始。这个色身，还记得小时候的事情，慢慢长大，那么少年，这个青年、壮年、老年，老年再下去，就是面临死亡，生必有死。其实他在开始说呢。若不亲闻佛法，则死生受生轮转三界四生六道无解脱期。这就世俗人，那么包括我们自己，如果说没有听闻到佛法，不知道三宝，不知道净土法门，那么这样子呢，再到人生呢，那么这个生老病死，最后呢，往生之后呢，在水液流转。流转三界生死，那么在胎卵四生六道当中呢，在不断的轮回，没有系统生死的这个时间点，那么无解脱期，要解脱生死呢，可以说非常的难。那么我今有缘得闻正法，得修净业，为佛为念，舍此报身，当生净土，入彼莲台，受诸快乐，永脱生死，不退菩提，此乃大丈夫平生之能事也。胡须真者说呢，我们现在有这个福报，有这个因缘。得闻正法，这个听闻到这个正知之见的佛法，那么得修净业，遇到净土法门，能够心愿支持阿弥陀名号，在这边参加夫妻修念佛三昧，那么为佛是念，那么我们起念头呢，就起佛念，那么阿弥陀佛的这个念头。舍此报身，当生净土。
临命终的时候呢，舍弃这个啊臭皮囊啊易报身啊，那么这个临命终的时候呢，那往生做下一刹那，往生到极乐净土，六比莲胎啊，那么这个九品化为父母，那么这个时候在极乐净土呢。啊，无有众苦，断除诸乐，所用种种的这个安乐，那么身心自在，永脱生死，悉脱三界的生死，啊，能够成就三不退、位不退、行不退、念不退，啊，乃至究竟不退，不退于无上菩提，那么这是大丈夫啊，这个生平当中的最殊胜的事情。再者他开始说的，才有疾病正要向前，坦荡身心，莫生疑虑，持须向西正坐，专想弥陀佛与观世音菩萨、大势至菩萨及五树化火现在其前，一心称念南无阿弥陀佛，生生不绝。他接着讲到了我们这个凡夫易报身的生病的时候呢，那么正要向前，正是用功的时候，那么要坦荡身心，就是啊，这个内心的啊，不要身心不要太多挂碍，这个老病死是必然的，这个生命的现象啊，莫生疑虑，就是不要对。这个三宝世界信心啊，不要对净土法门生起疑惑，只需向西正坐。比如我们现在坐向呢，就向着这个西方，我们背面的就是东方，那么这个向西的正坐啊，坐着做什么呢？坐着不是打妄想，专念阿弥陀佛。念心的一心一意啊，就是一句佛号接着一句佛号，念着阿弥陀佛，专想阿弥陀佛，以及呢啊，观世音菩萨、大势至菩萨，以及啊无数的这个化火，就生病的时候，念佛这样子坐着向西，那么想着阿弥陀佛、观世音菩萨、大势至菩萨在我们眼前。那么这样子内心的一心称念南无阿弥陀佛，生生不绝，不是生生不绝，就是我们念佛基本上能够出一点声音啊，那么就能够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那么知百年念或者有运调念都可以。其次呢，于诸世间一切事物不得思念，不得贪念，这是我们念佛人基本上对世间的事情呢，或家里面的事情不用太操心，不用太挂念，更不要贪念。其实呢，若或心念起来，但要即称佛号，于念念中除灭罪障。这个念佛的时候起妄念呢，那么这边胡锡大师讲呢，但要即称佛号，就是转念念佛，这是最直接的。于念念中能够灭除我们八十一劫的生死重罪，只此一念决定往生净土。我们抱持这样一念的对弥陀净土的信心愿力呢，那么有这样子的这个决心要往生呢，那么配合的修念佛三昧，一心称念那么阿弥陀佛呢，那么临终呢，决定能够往生极乐净土。
这次普希大师的一段的这个开示也讲得非常的好。其实呢在净土诗集里面有一首诗说的，生死轮循环哪可逃，此心未了满徒劳，如今不做轮回梦，只走人间这一遭。这边呢没有写到是哪位祖师了，那么讲到了这个句子，讲到生死循环哪可逃，我们凡夫靠自己的力量呢，我们讲这个要超出生死呢就不可能，就是生死循环，这每一个人逃得过生死的束缚。此心未了满徒劳，一般我们没学佛的呢，那么真念心呢就是贪恋娑婆，贪着五欲，那么这样子呢满徒劳，那么就白白浪费得到这个可贵的人生，这个修道的法器，所以说呢如今不做轮回梦，我们现在作为省心发愿修六合三昧要求是阿弥陀佛呢就是要醒梦超度生死。那么最重要的就是抱的一个决心，就是只走人间这一遭，就下辈子不要再来投胎了，就是要往生极乐净土的这个意思。最后祖师也讲到一个句子，说到呢生死茫茫苦渡途，迷途波动渡人舟，树生有分今生遇，快上船来归去修。这边这个句子讲到生死茫茫苦渡途，这是我们每一个人呢在生死流动当中呢，就像这个生死就像大海一样茫茫，没有一个去头，没有一个尽头，生死茫茫苦渡途，弥陀波动渡人舟，弥陀佛发下48大愿成就极乐净土见众生，那么这个成就了一个这个弥陀的大愿船。那么我们呢树生有份亲身遇，过去这个栽培这个善根，也这个福德能够遇到净土法门呢，这个时候应该怎么做呢？快上船来归去修，赶快跳到弥陀的大愿房，跟随顺于弥陀的愿力，接受弥陀的救拔，那么很好的，那么这个愿力修佛，心求极乐，心愿求下阿弥陀佛，这祖师这开始这个发语的非常的好，我们基本上呢其实净土法门就是身陷力行的，身陷力行，那么身陷这个我们不发愿则已，发愿往生呢肯定能够往生，所谓的生的决定生，那么以往生的每一个众生都能够往生到极乐净土，心愿具足呢都是没问题的，那么去者十不去，这个思想上呢当然
能够临终超越十万亿佛陀，到达极乐联邦极乐净土。那么离体上来讲呢，啊，这去则是不去，那么就是离体上来讲呢，这本来就没有生死，本来没有去来，好，以上跟大家勉励啊，诸无相上的万缘放下，一念提起，念诵听。